万万没有想到，原来把牙膏挤在锅里面，作用居然这么厉害，解决了家家户户的大烦恼，真实用。大家好，我是鹏鹏。铁锅我们每天都会用到它，主要是用来炒菜。但是你发现了吗？每次用完铁锅之后，清洗干净，其实都有锈迹残留，并且在炒菜的过程当中也会出现粘锅的情况。那么到底为什么呢？其实是因为我们每次用完之后，锅里面并没有洗干净。我们先用水把表面给它清洗一下，清洗掉上面残留的锈迹，看一看洗过的水是不是特别的脏，最后将水倒掉。再来看一看现在的锅是不是看起来已经特别的干净呢？其实不然，它还是特别的脏，只是表面看不清楚，这才会导致粘锅。因为每次炒完菜过后，我们用洗洁精清洗，其实只是洗去了表面的油脂。这时候我们可以用一张纸巾，把锅中的水分给它擦拭干净。当然，只需擦去大量水分即可。可以看见，擦拭过程当中，纸巾变得特别的脏，而正是因为纸巾上面的这些脏东西，导致了炒菜时会出现粘锅的情况。那么应该怎么办呢？很简单，今天为大家分享的这个方法，看完之后你也赶紧试一试吧。首先找出你家里面的牙膏。众所周知，牙膏它清洁力非常强，并且牙膏还具有一定的美白作用。接下来在锅中挤上一段牙膏，当然除了牙膏之外，我们也可以加入一勺食盐，因为食盐也具有清洁作用，并且它摩擦颗粒感强。接下来就是食用小苏打。众所周知，食用小苏打，它无论是清洁果蔬、清洁除味都是非常不错的。而咱们无论是加入的牙膏、食盐和食用小苏打，都具有一定的清洁作用。接下来是最后一步，没错，就是家里面的白醋。白醋不仅仅可以起到软化清洁作用，还可以同样的起到一个去除异味的效果。倒入白醋，可以看见有大量的泡沫滋生，这是正常状况。而正是因为这些泡沫赋予了它特别强的清洁能力。接下来用你发财的小手开始搅拌，把食盐、牙膏、小苏打以及白醋搅拌均匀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都已经看到这里了，制作视频不容易。如果觉得还不错，或者对你有一点点帮助的话，那么就请用你发财的手给我点个赞吧，因为你的每一个点赞都是对我最大的支持和鼓励，谢谢。搅拌好以后，然后再端起锅，将里面的这些溶液让它铺满整口锅，让锅的每一个部位都被溶液给浸泡到。可以看见里面的溶液也已经逐渐开始变得浑浊，说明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哟。然后找出家里面的洗碗布或者百洁布之类的，开始擦拭整口锅。这里不建议使用钢丝球，因为用钢丝球会破坏掉锅表面的保护层，那样一来，锅就非常容易的生锈。刷洗过程当中，你会闻到一股特别浓郁的味道，没错，就是锅中残留的那些异物以及未看见的脏东西。直至将里面的溶液涂满整口锅。一定要记住，这时候我们不要着急忙慌的往锅中加入水，差不多这个样子就行了。然后让它静止5到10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，
我们来看一看整口锅，基本上已经被溶液浸泡的差不多了。然后我们再来清洗，把锅放在洗碗池上，然后放入水开始清洗。可以看见加入水的一瞬间，还特别清澈的水已经逐渐变得浑浊。最后再用洗碗布开始清理，直至将整口锅都清理一遍。看一看水是不是已经特别的脏了，并且在清洗过程当中，你会非常明显的感觉到锅已经逐渐开始变得光滑，说明这个清洗效果是非常的不错哟。最后将脏水倒掉，再次加入水，把锅多清洗几次，直到锅中的水变得清澈为止。差不多这样即可，水已经变得非常清澈。水倒掉以后，我们一定要把水给它处理干净，这样可以防止在放置过程当中锅中再次生锈。因此以后每次洗完锅以后，一定要用纸巾或者毛巾之类的将里面的水分擦拭干净，否则下次在使用的时候，哪怕是仅仅的1天时间不到，锅中就会出现大量的锈迹斑斑。当然，防止锅生锈也有很多的方法，例如你洗干净过后将水分擦拭干，也可以在里面涂抹上一些食用油，这样也同样可以防止锅里面生锈哦。将锅中的水分擦拭干，看一看现在的纸巾上面并不是像之前纸巾上面那么脏了，这就足以说明今天这个清理方法是非常不错的。通过这种方法清洗出来的锅，看一看特别的光滑干净，再也不用担心下次在炒菜的时候会出现粘锅的情况了。所以啊，朋友们，如果你家的炒菜锅每次洗完之后容易生锈，或者每次洗完过后再次炒菜容易粘锅，那么就赶紧用这个方法来试一试吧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个视频不见不散，拜拜。